Apple 新 M1 嘅 MacBook Pro 啦，同埋 Mac Mini 咧都到咗我哋手啦。咁官方就聲稱咧佢續航力提升咗好多，而且咧仲支援埋 Intel 版嘅 Apps 添。咁咧就試一試部 MacBook Pro， 睇下佢係咪真係咁勁啦。大家最關心係到底 M1 點樣安裝翻舊嘅 Intel Mac App 咧？其實行 M1 嘅 Big Sur 已經係內置咗 Rosetta 2噶啦，佢可以喺裝舊 Intel App 之前自動轉換翻 M1 相容嘅模式，令到舊 App 都可以順暢運作。好似而家嘅 Adobe 係冇 M1 版本，當佢裝嘅時候會顯示話你聽佢係 Intel 版本。不過安裝嘅過程其實同之前係並冇大分別噶。Rosetta 2會幫你處理曬所有轉換嘅過程，而用開 Microsoft Office 嘅都可以放心啦。而家一樣行到。至於速度方面經過我哋嘅實測，開 Premiere 嚟 run 一條4分鐘嘅片，用 M1 晶片嘅新 MacBook Pro 比起用 Intel i9 嘅 MacBook Pro 只係需要多40秒啊！效能竟然同高階嘅 MacBook Pro 相當之接近。不過用 Rosetta 2只是暫時的過渡方案，大部分 software 都會很快推出 M1 晶片的版本，對性能和相容性會有進一步的提升。至於會提升多少，給個參考大家啦。我們分別用兩部機的 Final Cut Pro X run 了大約40秒的 8K 片， M1 MacBook Pro 比起 i9 的 MacBook Pro 快大約30秒，而且當播放 8K 片的時候i9 是會有 lag 機的情況，但 M1 就非常暢順啦。前幾個版本的 macOS 中文輸入法都好像不是太聽話，而且不是太順，很多人都擔心 Yahoo Kiki 或者 Open Vanilla 在 M1 的裝置上還用不用到。結果我們試過之後是兼容的，之前的用家可以不用擔心了。不過其實 Big Sur 本身的倉頡和速成都順了很多，沒有再出現咳咳下的問題。講完中文輸入法，相信很多人都會有些 Windows 的 App 想行。以前有 Bootcam 和 Parallel， Bootcam 我們問了官方了，已經 confirm 了不再有了，但 Parallel 現在還未行到。不過官方說了會推出更新，要用 Windows 的朋友可能要等多一等啦。今代 MacBook Pro 用的 macOS Big Sur 支援 iOS App， 下載到 iPhone 和 iPad 的 App 之外，我仲可以開翻我 iPhone 或者 iPad 嘅 App List 嚟下載翻我之前 down 過嘅 App。最方便嘅，佢係可以開住幾個 iOS App， 咁就唔使揀要打邊只 game， 同埋可以連住個手掣玩啦。不過暫時唔係所有 App 都有得下載嘅，一啲熱門嘅 game， 例如 LOL 啊、Call of Duty、傳說對決都係未有得 download 住嘅。有啲 App 就算有得 down。但如果它顯示尚未針對 macOS 驗證，在 Mac 上面都是操控不到的。而另一樣就是它沒得改視窗的大小了，如果 iPhone App 的話就真的會只得 iPhone Size 的視窗。而今次它們另外一個最大的買點就是更加慳電了，比起這一部2018年的 MacBook Pro 它足足多了成倍的播放時間。我現在即刻又試一試去看看是否真的這麼慳電了。Apple 就話今代 MacBook Pro 是 Mac 歷來電量最持久，咁我煲咗1個鐘劇之後都只係用咗 7% 電，兩部相比耗電量相差足足 14% 啊！暫時嚟講如果基本嘅 macOS App， 例如係 Adobe 啊、Microsoft Office 等等嘅 App 已經夠用，又或者你本身係一個好著緊電力問題嘅用家咁 M1 的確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不過如果你係想喺 Mac 機度裝 Windows 嘅話就可能要等多陣啦。等佢哋推出咗 Parallel 嘅 M1 version 先至決定換唔換機啦。換生活，落科技 ，Unwire Dash K。